心无止境，文达天下。您现在收听到的是美国中文电台新闻快车道。听众朋友大家好，今天是2023年10月4号星期三，我是主持人肖芳，欢迎收听正在直播的新闻快车道节目。今天节目的主要内容有：圣县计划在2030年实现碳中和，旧金山获州资金改善 Aguello 大道自行车道，麦卡锡不再竞选众议院议长，谁来接替他，拜登宣布为12.5万人减免90亿学贷，王毅将在本月访美，为习近平与拜登在 APEC 峰会上会面铺路，中国电影11档内总票房已突破20亿元人民币，约合2.76亿美元。美军证实已将缴获的超过100万发伊朗子弹移交给乌克兰。俄罗斯已将其黑海舰队的大部分兵力撤出克里米亚的主要基地。下面请听今天节目的详细内容。首先，一起来关注湾区新闻。本台记者张苗10月4号湾区报道。圣塔克拉拉县议会10月3号一致批准到2030年实现碳中和。碳中和是指通过完全停止排放或用某种形式的碳移除抵消排放来实现二氧化碳的净零排放。为了达到这一目标，该县需要消除或大幅减少4个关键领域的排放量：建筑物和设施、员工通勤、车队和固体废物。在未来8年内，将根据资金、可用技术和可行性分阶段实施相关行动。该县正在寻求利用自身资金和即将到来的州及联邦拨款机会来完成所需的行动。本台记者陈永清10月4号旧金山报道。旧金山市长布里德3号宣布 Salesforce 在支持旧金山作为2023年11月11号到17号举行的2023亚太经合组织领导人会议 APEC 的主办城市方面的合作。 Salesforce 还继续在湾区进行大量投资，包括向旧金山和奥克兰的学校和非营利组织提供超过1000万美元的新赠款。该公司的 Dreamforce 2023是世界上最大的人工智能活动，吸引了数以万计与会者前来旧金山，预计该市将产生8930万美元的经济影响。本台记者陈永清10月4号旧金山报道。旧金山在州议会预算主席丁佑利的努力下，成功获得120万美元州资金，对连接金门公园和 Presidio 自行车道进行安全改进。宣布这一消息是在世界自行车冠军伊桑·博伊斯去世6个月后宣布的。他在今年4月4号在 Aguello 大道被一辆汽车撞死。这起致命的事故促使自行车界在这条繁忙和受欢迎的路段加大多年来的安全改进需求。旧金山交通局估计 Aguello 快速建造自行车安全项目的施工阶段将于今年冬天开始。继续来关注美国新闻。周三，前国会众议院议长佩洛西在旧金山市政厅向已故参议员范士丹表达敬意。同为加州民主党人，佩洛西和范士丹在国会共事了几十年。在周三的瞻仰活动上，市长布里德和许多政要、消防员以及警察都向他致敬，许多人流下了眼泪。范士丹与旧金山有很深的渊源，他从1978年到1988年担任市长，1992年当选为国会参议员。范士丹的追悼会将于周四在旧金山市民中心广场举行，
演讲嘉宾包括总统拜登、副总统贺锦丽、参议员舒默和佩洛西。周三，俄亥俄州国会众议员吉姆·乔丹成为首位公开表示将竞选下一任众议院议长的共和党人，旨在取代前一日被罢免的麦卡锡。同时，众议院多数党领袖路易斯安那州共和党人史蒂夫·斯卡利斯也宣布参加竞选。由于麦卡锡遭到历史性罢免，随后宣布不会竞选连任，众议院在缺乏议长的情况下基本上处于瘫痪状态。众议院临时议长麦克亨利宣布，共和党人将于下周二在一个论坛上听取议长参选人发言。总统拜登周三宣布，他已经批准为 12.5 万名美国人提供90亿元的学生贷款减免。此次救济是拜登政府对多项计划进行修复的结果，包括收入驱动还款计划和公共服务贷款减免。最新的宣布使他的政府为近360万美国人批准的债务取消总额达到1270亿美元。专家表示，这一最新的宣布可能会对拜登竞选连任有所帮助。彭博社周二报道，通用汽车公司表示，汽车工人联合会历史性罢工在前两周就造成了2亿元的损失，促使该公司在准备承受更多损失时不得不申请信贷。通用汽车周三宣布将设立60亿元的信贷额度以支撑流动性，表明该公司正在努力应对长期停工。苹果发布了 iOS 17系统的更新，其中包括一个修复程序，以防止 iPhone 15系列变得过热。补丁说明显示 iOS 17.0.3 解决了可能导致 iPhone 运行温度高于预期的问题。苹果公司将其最近发布的 iPhone 15机型升温归咎于软件错误和与 Instagram 和 Uber 等热门应用程序相关的其他问题。之前不少新的 iPhone 使用者抱怨在使用云备份时出现了令人不舒服的发热现象。心无止境，文达天下。您现在收听到的是美国中文电台新闻快车道，这里是正在直播的新闻快车道，我是肖芳，下面继续来关注中国新闻。有中国传媒报道，中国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中央外办主任王毅将在本月访问华盛顿，为国家主席习近平与美国总统拜登在11月亚太经合组织峰会 APEC 期间举行拜习会铺路。报道引述三位美国和东亚外交官说，美国政府官员预计习近平将出席峰会，并与拜登会面。报道说，如果王毅之行得到确认，将是中美稳定两国关系的最新努力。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上月表示，与中国面对面是处理分歧领域的最佳方法，也是探索潜在合作领域的最佳方式。王毅早前会见美国前财长保尔森时呼吁，美方对华政策重回理性务实轨道，采取切实行动，拉长正面列表，缩小负面列表，与中方一道探索中美两个大国和平相处之道。美国国会参议院多数党领袖舒默本月将率领跨党派参议院代表团访问中国、日本和南韩。舒默的办公室表示，代表团此行的目标是促进美国在区内的经济和国家安全利益。中国外交部发言人4号回应说，中方欢迎舒默率两党的参议员代表团访华，中方希望通过访问增进美国国会对中国的客观了解，促进两国立法机构对话交流，为中美关系发展注入积极因素。
美国财政部3号宣布制裁被指涉及全球毒品贸易的28个个人及实体，其中包括12家中国公司和13名个人。美国司法部长加兰表示，全球芬太尼供应链通常始于中国的化学公司。他表示，这些被告至今都未被捕，中国政府没有配合美国调查。中国外交部4号表示，美国的芬太尼危机根源在于美国本身，美国不应该挥舞制裁大棒并指责他人，而应该加强控制，并明确表示中国对此已提出严正抗议。中国商务部4号对于欧盟委员会决定对来自中国的电动车发起反补贴调查表示强烈不满，指出欧方的调查缺乏充足证据支持，不符合世贸组织相关规则。中国商务部表示，欧方拟采取的调查措施是以公平贸易为名行保护自身产业之实，是赤裸裸的保护主义行为，将严重扰乱和扭曲包括欧盟在内的全球汽车产业链供应链，并对中欧经贸关系产生负面影响。中方敦促欧方从维护全球产业链供应链稳定以及中欧全面战略伙伴关系的大局出发，审慎使用贸易救济措施，鼓励以电动汽车为代表的新能源行业深入合作，为中欧电动汽车产业共同发展创造公平、非歧视、可预期的市场环境。中方将密切关注欧方后续调查，坚定维护中国企业的合法权益。欧盟中国商会4号在一份声明中指出，欧盟委员会反补贴调查未基于欧盟产业界实质性申诉，未充分考虑调查对产业链供应链稳定及中欧经贸关系带来的损害，未顾及中欧产业界对调查影响欧盟及全球绿色经济和低碳减排的担忧，片面作出决定，欧盟中国商会感到失望并表示强烈不满。声明表示，欧盟中国商会将密切关注欧盟委员会调查进展，希望欧方公平公正地对待中国企业，充分保障中国企业抗辩权利，为中国企业创造无歧视和可预期的市场发展环境。中国海警局4号晚上表示，菲律宾2艘运补船和2艘海警船未经中国政府允许擅自进入中国南沙群岛仁爱礁附近海域。中国海警依法对菲方船只进行严正警告，全程跟监有效规制。发言人重申，中国对包括仁爱礁在内的南沙群岛及其附近海域拥有无可争辩的主权，坚决反对菲方向非法坐滩军舰运送违规舰材。中国海警将依法在中国管辖海域持续展开维权执法活动。菲律宾政府此前表示，虽然大量中国海警和中国海事船只试图拦截、骚扰和干扰菲方的例行轮调和补给任务，但2艘菲方船只仍成功向浅滩上的菲方部队运送物资。本台消息，当地时间4号的上午11时，今年中国电影11档9月29号到10月6号档期内总票房含预售已突破20亿元人民币，约合 2.76 亿美元。张艺谋执导的反腐题材影片《坚如磐石》以 6.56 亿元暂列票房榜第一，爱情喜剧《前任四英年早婚》以 4.64 亿元居次席，陈凯歌执导的战争大片《志愿军雄兵出击》排在第三，票房目前为 3.67 亿。《莫斯科行动》和《好像也没那么热血沸腾》分列第四、第五位。
山西省鄞州市五台县一间粟米加工作坊4号发生有害气体中毒事件，造成7人遇害。据了解，7人之间有亲属关系，目前救援已经结束，原因正在调查中。下面时间再来关注国际新闻。美国中央司令部4号证实，美国已将一批缴获的伊朗弹药交给乌克兰。负责中东军事行动的美国中央司令部当天表示，在本月2号将110万发 7.62 毫米口径子弹交给乌克兰。这批弹药是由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运送给也门胡塞武装，违反联合国安理会决议，去年12月被美国海军截获。美国政府在今年7月底获得了这批弹药的所有权。美国中央司令部还说，美国决心与盟友一起通过采用一切合法手段阻止伊朗致命武器在区内的流动。据《华尔街日报》4号报道，俄罗斯已将其黑海舰队的大部分兵力撤出被俄方占领的克里米亚的主要基地，这有力地证明了乌军的导弹和无人机袭击正在挑战莫斯科对该半岛的控制。据西方官员和经海军专家验证的卫星图像显示，俄罗斯已将包括3艘攻击潜艇和2艘护卫舰在内的强大舰艇从萨瓦斯托波尔海军基地转移到俄罗斯和克里米亚的其他港口，以提供更好的保护。俄罗斯国防部没有回应置评请求。俄罗斯总统普京下周将出访中亚国家吉尔吉斯，这将是他今年稍早因将乌克兰儿童非法遣送至俄罗斯而遭国际刑事法院发布逮捕令后首次赴海外访问。吉尔吉斯尚未批准国际刑事法院罗马规约，这一项条约要求会员国遵守国际刑事法院的决定。俄罗斯3号召见了摩尔多瓦驻俄大使，抗议俄国国家通讯社俄罗斯卫星通讯社驻摩尔多瓦的分社长遭驱逐出境，批评此举为摩尔多瓦对俄文媒体出于政治动机的迫害。9月中旬，东欧国家摩尔多瓦驱逐俄罗斯卫星通讯社驻摩尔多瓦分社长，指控该新闻机构散播政治宣传及假消息。人口约为260万的摩尔多瓦位于乌克兰与欧盟成员国罗马尼亚之间，去年申请加入欧洲联盟。本台综合消息，2023年诺贝尔化学奖3号揭晓，3位科学家荣膺该奖，获奖者为麻省理工学院的巴文迪、哥伦比亚大学的布鲁斯和美国纳米晶体科技公司的伊基莫夫，以表彰其发现和合成量子点。量子点是一类非常小的纳米尺度颗粒，人们在理论上早就知道在纳米颗粒中会出现与尺寸相关的量子效应，但在过去难以制造出纳米颗粒的时候，很少有人相信相关理论能应用于实践。今年的获奖者们在上世纪八九十年代发明和改进了制造量子点的技术，如今量子点照亮了基于 QLED 量子点发光二极管技术的计算机显示器和电视屏幕，他们还为一些 LED 发光二极管灯的光线增添了细微差别。生物化学家和医生也在使用它们来绘制生物组织图。日本传媒报道，东京电力公司计划当地时间5号上午10点半开始进行福岛第一核电站核污染水第二轮排海。
据称东电已经在本月3号之前进行了排海准备工作，第二轮排海计划排出大约7800吨核污染水，与第一轮排放量相当，预计这一轮排海将持续到10月17号。意大利3号发生车祸，一辆旅游巴士从北部城市威尼斯附近一座高架桥坠落后起火，造成了至少21人丧生。事发在3号的晚上，旅游巴士当时正载着游客从旅游景区驶向住宿地点，但是从约30米高处坠落至桥下铁路路轨附近并起火，造成了至少21人丧生，18人受伤，其中至少5人伤势严重。泰国曼谷购物中心的枪击案，在泰国警方拘捕一名14岁疑犯，控以谋杀未遂及无牌拥有枪支等罪名。警方说他一直在接受精神疾病治疗，但已停止服药，又在他的住所搜出子弹，怀疑他使用的枪械曾经改装，目前正评估疑犯的心理状态，以确定他是否适合出庭受审。枪击案造成2人死亡，其中包括一名中国女游客，另有5人受伤。泰国总理赛塔对遇难者表示哀悼，称政府首要要采取措施预防，为游客实施最高安全措施。事发的购物中心在枪击案发生后不足24小时已重新营业，在部分位置加强了安全检查，检查客人的随身物品。日本上一年度中小学经确认的校园霸凌事件再创新高。日本文部科学省4号发布的调查报告显示，去年度日本中小学经确认的校园霸凌事件接近682000宗，是有相关记录以来数量最多的一年，较前一年度增加 10.8%。 而经认定因霸凌导致自杀、不肯上学等严重后果的事件共有923宗，相较前一年度增加200宗。调查还显示，去年度日本中小学长期不去学校上课的学生高达29万9000多人，相较前一年度增长 22.1%， 并且是连续10年增长。今天新闻节目的最后时间，来关注股市行情。标普500上涨34.30点，涨幅0.81%，报收42.63.75点。道琼斯工业指数上涨127.17点，涨幅0.39%，报收33129.55点。纳斯达克综合指数上涨176.54点，涨幅1.35%，报收13236.01点。以上就是今天的新闻快车道节目，由肖芳编辑播报，感谢收听。